奇怪，这什么球啊？怎么没有弹性？火腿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是培根，好啦，知道了，火腿。所以这是什么？这是筋膜球啊，那可以按摩哪里吗？看你哪边不舒服就在哪里咯。背不舒服怎么办？教你怎么操作。你们还有晋级的巨人？有啊，好，拿手帮我放在心脏，你是说这样吗？那左右动，慢慢去做放松哦。哎、你怎么把人家按摩球用掉了？会不会啊？那你来，你来。这不好扭哎、你不是很会扭？你看如鱼得水，我从今天开始练舞。谢谢火腿。我是培根。